双臂的房车有越来越多的法拉利、保时捷超跑行驶在台湾道路上。根据英国金融时报报道，意大利跑车法拉利四年来在台湾的销售量翻了一倍，主要原因是台湾晶片企业家的财富不断增加，加上全球供应链改变，资金回流台湾，让台湾富裕公民的人口攀升，带动超跑销量。台湾官方经销商蒙地拿总经理刘冠福指出，去年法拉利在台湾的销售量增长了30%，达到1300辆，买家有70%到80%是企业老板。根据去年安联集团公布的全球财富报告，台湾2022年人均净资产为141,600欧元，相当于新台币488,400元，为全球第五大富有国家。而台湾的金融资产净值在2018年到2022年期间成长了45%。新唐人亚太电视丁雅娜综合报道。